哈喽，兄弟们，2024年新春最后一次放炮，这是今年的最后一次放炮了啊！我最近一共又淘了100个27角，咱们东北27角，有大有小，之前剩了几个大的，然后这里一共是100个，一共是100多一点，一共104个。等一会儿啊，我将在这个院里把它摆成一排，然后我用水把它全部冻住。咱们今天弄一个大的，弄个100连发27角，看看咱们放出的效果过不过瘾，震不震撼啊！咱们现在先把它立上。然后上次离得远，这次离得近一些，就是一个指头这么远，防止它在那个断。看看吧，怎么样？够不够震撼？就等着这些炮冻上，冻上以后咱们就开放。OK 了，兄弟们，已经全部冻上了，看，刚刚。好，咱们点火。好嘞，看看能不能连发。不行啊，100连发白扯呀！怎么整的呢？这个吧，看看。这样过瘾呢。后边那几发断了，然后放的不太好，但是也挺过瘾的。那会儿我连着那会儿都挺过瘾的，咣咣一顿放。然后这么放还是有一定的危险性，就是说它有的时候离近了崩倒，离远了还够不着。所以说这个玩意儿以后不能这么玩了，挺危险。要是发数少行，发数多了没啥意思。如果引信好，它下一发能点着；如果引信不好，下一发就点不着了。所以就会容易断，不是他妈太好玩了，以后不这么玩，不建议大家这么玩了啊。